SketchUp 新手 Layout 如何建立图框？用一个工具就能快速建立，控制正确尺寸，图形编排对齐图形。Layout 输出的图有顺序，图形对齐，提案书更完美。开始新开一个空白 A3 大小修正为 A1 大小，尺寸为宽841毫米，高为594毫米。先检视要建立尺寸，图框已经标注尺寸。图形截取做建立图框参考，同时复制图框、文字资讯等一下。建立完成后，置入新图框内，也把图框参考尺寸插入建立新图框时，可以参考尺寸。为何使用 A1 在平板缩放时，解析度高、锯齿状不会太明显，增加可读性？现在可以开始建立。外框为宽830mm， 高580毫米。建立后，按下右键，选取中心页面上垂直排列，再选取页面上水平排列。如此图框置中位置，在至右侧形状样式内取消填充，只留下线框。再建立第二图框，外框为宽812mm， 高567毫米。同样执行，按下右键，选取中心页面上垂直排列，再选取页面上水平排列。如此图框置中位置，再调整外框线粗为3pt， 第二框为2pt， 有粗细之区分。再建立资讯储存格，尺寸比较小。要使用一个特别工具建立，现在要从剪贴簿拖页出来使用。上课学员对此工具赞不绝口，绝对是好物。不同长度，不同精准度，此物帮助很多设计师顺利使用 Layout， 同时配合 Layout 锁定，加快建立效率。使用此工具之后，设计师对于使用 Layout 再也没有任何困扰。此物为尺规，为教学时独创工具。为了提高学员设计师在 Layout 的效能，设定不同长度。相信身为设计师的您一定懂使用 Layout 的困扰，因此让您放弃使用 Layout， 水平和垂直配合使用，就像制图时使用尺规的效果。您说这样 Layout 怎么不爱呢？尺规都可以锁定物件，建立时使用线或矩形，很容易锁定正确尺寸。尺规小间隔为1毫米，大的间隔为1cm， 是可以控制很精准尺寸。设计师对此工具爱不释手，建立时随便建立一个矩形，再应用锁点的特性，就可以锁正确尺寸。接下来不多说，您可以看如此快速建立。配合 Ctrl 键加复制矩形框，往下复制，再进行微调尺寸。专业设计师就懂此工具的功能。注意哦，使用 Layout 复制时要注意哦。SketchUp 和 Layout 都有等距和等分复制的功能，善用复制功能 ，Layout 建立速度也更快。由尺规控制图形位置，控制图形尺寸，调整图框大小，变得更容易操作。更快速完成。您使用 Layout 是这样操作吗？还是从来不用 Layout 这么好 ？Layout 编排程式不用太可惜了。用尺规建立是不是比较好？这样子的 Layout 有没有比较好用？是不是很快建立完成图框？设计师会在排斥使用 Layout 吗？看完尺规使用，应该会认同这是好物。Layout 还有很多隐藏工具，是一般 SketchUp 使用者不知道。现在还会说 Layout 不好用吗？ Layout 建立很慢吗？教学过程中不断实验后，同样也给设计师使用，一致认同。一人可抵多人效率，人员成本、时间成本降低，提案时间提早，制图时间缩短。物价通膨年代，有那位设计师不爱此方法呢？各位一定有发现，建立时都用矩形建立，为何不用线？其实两项都可以。如果您是很要求图形品质的设计师，矩形框是可以填入色彩或不填入色彩，都可以符合设计需求，就是此小细节差别。另外，图框样式可依公司。CIS 创建图框可以很工程，可以有视觉效果，图框尺寸可以控制非常好。Layout 完全可以取代 AutoCAD， 也可取代 Proposal 提案书编排软体。
可以看到图框填色效果。如果是用线框建立，色彩就无法填入指定框线内，储存格的项目框内都可以填入色彩表格，看起来更有设计效果。现在可以项目文字填入图框内，图框更正式，图内容更严谨，每项目是代表公司负责态度。图框标注尺寸只是验证各位看图框证，确信您的设计案的提案书内只要标注设计物和空间即可。图框建立如此快，图框是设计前置作业，图形呈现、剖面表现、图形符号、提案封面全部都可以使用 Layout 完成。对于 Layout 是不是有不同看法，快动手使用 Layout， 您可以试一下。课程说明：第一，每周日线上说明、线上试听、线上上课，真人教课，立即解答问题，不预录课程。第二，主课程完成1年期限赠2次完整课程，等于有3次完整课程，1次课程2次复习，1年期限有学员上课即可开放学员旁听，每堂课可旁听等于2次，2加1次，学不上手吗？第三，可以扫描下面 QR code， 有粉丝专业 Microsoft Teams 远端上课，不用出门，省交通费用，省硬体费用，不用为上课购买笔电，省路程时间，在家上课最安心。影片到此，拜拜。